在有关神性的观念上，存在着很多误解。宇宙当中充满了智能的存有，随着时间，它们进化出各种能力，还有功能。它们创造性的表达自我。创造力的重要性排在存在和产生意识觉知之后。创造力有很多种表现形式。在很久很久以前，地球还只是那些伟大存有头脑中的一个想法，他们承担了创造新的存在形式的任务。在这些存有当中，许多影响了这个宇宙的创造过程。你们把它们称之为神，实际上它们是星际的光。这些光与造物主源头迥然不同。在我们的措辞当中，很少使用大写 G 的神。如果我们用这个词，我们指的是我们所知道的源头造物主。源头造物主通过自身爱的爆发，赋予万物以意识。万物都是源头造物主的表达，而且走在源头造物主的旅程之上。我们视自己为源头造物主的延伸，我们一直在收集信息，进行冒险，做任何有趣和挑战性的事情，以便滋养源头造物主。当我们通过计划与努力滋养造物主的时候，我们贡献给他更大的能量，以创造新的事物。我们从未与源头造物主有过亲密的接触，甚至我们当中那些最宏伟的光之存有，也没有能力在当前进化阶段接近源头造物主。我们还没有足够准备好来处理源头造物主散发出的强大能量。我们希望在进化的某些时刻可以一瞥或者与源头造物主短暂的融合。我们知道这是可能的，因此这是我们为之而奋斗的目标。意识的进化和承载信息的能力决定了与神圣本源的接近程度。地球上有许多人已经感觉到他们与造物主的融合，他们也许与那时最适合他们震动的源头造物主的那部分进行了融合。源头造物主的完整震动会在瞬间摧毁身体载具，因为肉体还不能容纳如此多的信息。对你来说，那些代表神的存在只不过是源头造物主的一个微小片段，甚至源头造物主也只是更大存在的片段而已。源头造物主总是能发现它是另一个造物主的一部分。这是一个连续自我发现和自我觉察的过程。请记住，万物皆有意识，而且意识永远不会被创造。意识只是如是存在。意识是知晓，而你的知晓就是最接近源头造物主的地方。当你们信赖自己所知道的，你们就是在激活你们内在的神性。在这个时代，一个伟大的意识觉醒正蔓延到了整个地球。关于世界真正有多大，关于在世界的舞台上那些角色究竟是谁，不仅仅是在世界的舞台上，更是在宇宙这个大舞台上。正如地球上
有一些你可能不知道的体系架构，在宇宙当中也有体系架构。你们可以生活在某个地方，而且对这些架构一无所知。你们开垦土地，上交赋税，决定是否要进行投票，并未觉察到官僚政治结构的存在，在某种程度上也比较相似。正如地球上的人们也尚未觉察宇宙当中运作的那些官僚政治结构。重要的是要理解等级或者架构是存在的，跟你所体验的相比，这些架构有着不同的时间体验。有些人并不活在你们所知道的时间架构里，你们的一年对他人而言或许不到一天。如果你们真正理解这一点，你就能明白为什么地球在最近的数千年看上去似乎是被遗弃了。现在来自空中的能量开始涌现，并再次沸腾，将有大量的新知识插入你们的范式和信仰系统。这个星球将面临一次文化冲击，一个大的惊喜。你们在这个时间来到地球有一个目的，那些对人类基因进行重组的造物众神正在归来，他们当中有些已经在这里了。这个星球一而再再而三地被拜访，通过各种实验，有许多不同人类形式播种于此，有许多影响因素创造了地球历史进程。在这个星球上，有些文明存在了几百万年，来来去去，不留下一丝的痕迹。这些文明每一个都受到过你们称之为神，或者说是造物主的影响。你们的历史受到过许多你们称之为神的光之存有的影响。在圣经里，这些存有被共同描绘成一个存有。当然，它们根本不是一个，而是一个强大的联合体。它们代表着星际光之能量。从我们的观点来看，它们的确是令人敬畏的能量，很容易理解为什么他们会被赞扬和崇拜。地球上没有任何文献描述让你们真正的了解这些存有。通过从事创造、意识、能量的工作，所有的神都是来学习和提高自身发展的。其中有一些成功地掌握了自己的课程，而有一些则犯下了毁灭性的错误。从远古时期以来，这些被称之为神的存有是谁？他们是能够改变实相，而且命令自然界神灵服从他们意志的存有。传统意义上，人们之所以称呼他们为神，是因为他们能做到人类做不到的事情。这些存有通过古老的文化传承了下来，被描绘成有益的存有和光球。世界上充满了提示、线索，还有史前的器物，描述着你们的神是谁。然而，那些想操纵人类的存有虚构了自己版本的故事，他们创造了一个范式来控制你们，告诉你们他们才是真正的神，而且教导你们崇拜、服从并且仰慕他们。现在这一范式面临着巨大的改变，真相
即将降临，它将完全改变你们看待世界的方式。对那些不愿意看到的人来说，这是一个灾难。冲击的回响将回荡于世界各地。曾经统治这个地球的造物众生，有能力以肉体的形式现身，虽然他们主要存在于其他的维度。当他们制造情绪上的创伤来滋养自己的时候，可以让地球保持在某种特定的振动频率当中。一些存有尊重生命高于一切，也有一些并不尊重生命，也不能理解他们与生命之间的联系。意识，喂养意识，对你们来说，理解这个概念有点困难，因为你们用食物喂养自己。对一些存有来说，他们的食物就是意识。在食物自身发展的某个过程之中，都包含着意识。无论你们用油炸、水煮，或者说从花园当中挖掘食物，你们吸收它们以得到滋养。你们的情绪是别人的食物。当你们被控制，产生混乱和狂躁的时候，你们就在创造一种频率。这些频率可以维持那些存有的生存，因为这就是滋养他们的方式。有些存有以爱的振动为生，这个团体愿意在这颗星球上重建爱之食物。他们愿意把这个宇宙扭转到爱的频率上来，这样他就有机会走出去，到其他的世界去播种。你们是光之改革者，你们已经同意回到地球上来。你们是负有使命的，你们进入肉体之中，并且掌管这具身体。你们的意愿是通过灵性身份的力量来转变肉体。你们非常用心地选择了那些可以让你最好的着手进行这一切的遗传血脉。你们各自选择遗传血脉，通过这些，光之家族得以传递开来。当人类存有存在于他们适合的领域，并且可以理解许多实相的时候，他们就具有了跨维度的能力，成为与神平等的存有。你们现在正在唤醒自己内在的这一身份。那些侵占地球的众神掠夺了这个实相，就像在你们存在的时间当中，公司吞并者看中了丰厚的现金流而接管了生意一样。同样的，在地球上资源丰厚的时候，侵略众神出现了。为了让你们相信他们是真正的神圣造物主，他们重组了你们的基因。从那个时候起，光之家族就被驱离了地球，与无知相行的黑暗团队来到这里。你们的身体携带了一种恐惧，还有记忆，与那些从你们身上夺走了知识的所谓的神进行斗争的记忆。做这件事情的神也是伟大的星际存有，他们可以进行多种操控，并且以多种方式在不同的实相中一同运作。无知的人类开始称呼这些星际存有为神圣造物主。真正的神圣造物主从来没有作为存有访问过地球。神圣的造物主
存在于万物当中。你们只接触过这些伪装为神圣造物主的神，他们想被崇拜，并且迷惑你。他们把地球看作一块领地，一块他们拥有的，存在于这个自由意志的银河系边缘地带的自己的领地。在侵略发生之前，你们拥有惊人的能力。最初人类的基因样本被给予了不可思议的信息，这是跨维度的，而且可以做许多的事情。当那些造物众神进行侵略的时候，他们发现本土物种知道的太多了，本土物种的能力与那些正在冒充神圣造物主的神的存有所具有的能力非常的相似。于是生物基因改造就发生了，造成了很多的破坏。有一些物种的实验版本被带上地球，最初的生命信息库被分散了，但是并没有遭到破坏。曾经你们的 DNA 是完美无缺的，它像一个美丽的生物库，所有的资料都被编排了目录，以供查询。你们可以立刻找到你们想要找的一切。当生物基因改造发生的时候，数据库就被拦截了，就像有人隐藏了目录系统，把所有的书从书架上撤离下来，杂乱无序地堆积在门口。这就是很久以前侵略者们如何分散和打乱你们 DNA 的故事。现在我们给你们讲故事，确实存在这样的故事。我们不是在对你的逻辑头脑说话，而是对你体内的记忆库讲话，以便你们回忆起自己曾经参与其中。这样你们就会开始理解发生了什么，以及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的身份。所有的遗传信息都分散了，毫无秩序，但却保留在了细胞里。唯一保留的信息并且保持你们运转的是 DNA 双螺旋。沿着双螺旋的许多生命库数据被迫下架关闭，所以你们只能运行很少的生命信息。你们很容易被冒充的神所操控和控制。某些存有截获了现有的物种，现有的物种曾经是一个辉煌的物种，并且按照他们自己的用途和需要进行了基因重组。他们扰乱了人类原有的信息频率，操纵了 DNA， 只留下2股 DNA 螺旋，让你们陷在无知里。你们可以获取的信息频率被关掉，所以你们无法调节收音机的频率去接收信息。这些造物众神开始改变人体内的 DNA， 这些 DNA 是智能、蓝图还有编码。如果编码没有地方施展，他们则不能启动或者让自己进行表达。就像是如果你们被锁在一个狭小的房间，并且没有任何成长空间的话，就不可能去表达自己。在最近的几千年中，你们的遗传密码被迫被安排在一个非常有限的 DNA 里。目前地球上正在发生的最激动人心的事情之一，就是重组或者说重新排列你们的 DNA。 宇宙光射线正在来到地球，带来改变。重组同时也在身体内部发生着。那些保留着历史和生物库意识的分散信息
正在重新进行排列。组成光边马斯的新螺旋正在重塑，来自源头造物主的电磁能量正将分散的生命信息在你体内汇聚起来。我们在这里观察发生在你体内的过程，帮助你们，并且也净化我们自己。当这个重塑完成之后，你们将创造出一个更先进的神经系统，允许更多的数据进入你们的意识。你们将唤醒许多休眠的脑细胞，你们将会使用完整的身体，而不只是身体的一小部分。这个变化，这种意识会影响地球上的每个角落。你们中的光之守护者，那些希望完全改变当前实相并带来不同选择的人，正在锚定这个频率。如果频率没有被锚定和理解，就会带来混乱，它将会创造混乱。这就是为什么你们自己必须接入这样的能量。如果运用恰当，混乱会引发一个重组的过程。时间正在崩溃，能量也越来越强。你们在这里要首先使用那些能量。当你们把能量带入体内的时候，就会创造意识的通道，从而可以帮助其他人，以便他们不再重走你的弯路。许多人会毫无准备的突然开始感觉到这个能量。你们正在牵引光，也就是数据还有信息来到地球。当你们这样做的时候，哪怕一言不发，你们也在为意识的表达创造新的途径。新的意识通道会创造新的实相、新的选择、新的生活与存在方式。因此，你们现有的社会崩溃是不可避免的。它无法持有光，它无法持有多次元的可能性，它限制了你们，并且你们已经厌倦了它。